君，二殿下，帝君，二殿下，怎么了？他们怎么？今夜是你们的大婚之夜，属下前来打扰，自是罪该万死。不过属下实在没办法了，求求你们救救锦莲，救救锦罗，快送进去。 多谢二殿下救命之恩，快带孩子到我房里休息一下。好，走，没事了啊。初康，你没事吧？ 原来你就是那个摩罗族从未谋面的王女，果然模样和沧海一模一样。你是谁？景城在哪儿？我是谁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。 跟着我走，我就能把你带离此处。让锦城来见我。这可是唯一一次离开的机会。是走，还是不走，都在你一念之间。看来，公主啊。 还是喜欢待在这个暗无天日的结界里。我愿意跟你走。好啊，我现在就可以带你走。但是我为此事费尽了心思，我又能得到什么呢？你想得到什么？ 何必如此紧张呢？其实我要的并不多，只要你跟我签订契约，完成我吩咐的三件事情，本殿就可以给你自由。 当然了，想要得到自由，就要付出代价。公主不会不知道这样的道理。嗯 陛下这灵魄契约，公主便得乖乖听话，否则就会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。第一件事就是你要为本殿屠尽地修一族，到时候让六界都看清楚。 身为摩罗族最忠诚的附庸，最终落得什么下场？